叶子是不会飞翔的翅膀，翅膀是落在天上的叶子。爱情原来的开始是陪伴，但我也渐渐的遗忘，当时是怎样有人陪伴我，一个人吃饭旅行，到处走走停停，也一个人看书写信，直接对话叹息，只是心又飘到了哪里，就连自己看也看不清。我想我不仅仅是失去